跟 Judy 免费帮你们改造，这有好几千个人都在骂我跟笑我丑啊，什么不该被生下来，什么声音很像男的。你们敢再写 Judy？ 这是苦过来的啦，这样怎么了吗？我娶你，我娶你，天哪，我娶你，好，现在赶快公证结婚。那你自己想说帮这么多艺人做造型是最特别的经验？大明星要有价值，一定跟你猛男就是大挑，这也太detail，鸡皮疙瘩哎。今天非常高兴，请到我们的国际造型师 Judy。嗨，大家好，我是 Judy Chow。Judy Chow。你应该先准备一些酒吧。对对对，先来一杯喝这样。对呀，你太正经了，我还不习惯。不是，不是，你知道 Judy， 我第一次见到她就是那叫一见如故，因为你看起来的距离感很强，是超级温暖，就一个大拥抱。你说，不好约的不要跟我来闹哦。我讲这个哦，对，我有点醉了。自己忘记，我其实是把 Judy 的 IG 从零到有全部看完。有，我有吓到，没想到这辈子没有人滑过我的第一篇 IG， 你居然滑到。对，我还截图给他，我说，Judy， 我看到，是不是？而且因为我第一篇到现在应该也有10年、8、9年，这可以做一个挑战哦。你有种你就把 Judy 的 IG 滑完，不可能，至少1个小时起跳。所以我很感动，你真的是超认真在做功课。而且我就是看完你啊，我得到3种启发，你知道吗？第一个启发是不要被传统价值观绑架，自由的灵魂。对，你就是完全无边无际的，所有的造型、服装感觉都超级前卫。但有一些造型，我现在回头看。我自己也会吓到，也会吓到是吗？比方说早期的土台妹的部分，怎么会长这样？然后就摊在阳光下，这样没什么好隐瞒的。对。然后第二个是我看到的是自信。喜欢你就是你配的图文嘛，你都会讲一句话的力量。对，我觉得那一句话力量就很棒。不要将就，照着镜子，能不能对自己宽容一点？就是这种。对，其实有时候我也是在跟自己对话，我写出来是鼓励自己，然后就是顺便也分享给大家。因为我觉得不管就全身上每一个人，不管你现在是多成功的，一定会有没有自信的那个时刻。怎么样度过这个时刻，我就把这个心情分享给大家。对啊，而且你分享很酷，是时尚没有年龄，没有高端平民，没有贵贱。对，没错，真的。对，这个也是我一直在提倡的。我一直觉得时尚不是只是给就是长得好看或是有钱的人，只要有自己的 sense 跟态度，你也可以拥抱时尚。因为我自己就是这样过来的，就是我就是出生在一个很普通的家庭，然后我自己以前也长得就是比现在更丑，我是没有整形啊，但是我以前真的都不会打扮，就很怂，也没有任何品味，我都是这样子一步步慢慢累积，在一路的努力的过程中，这个整个世界一定有你自己的位置在。我如果回想到我自己10年前或15年前，我也完全想象不到自己现在是一个，比如说可以主持节目，可以去拍杂志封面，或是就是潮流节目的主持人，或是帮很多这种一线的艺人做造型的。我自己以前的我是完全想象不到，真的就是慢慢累积，然后就是一步步就是走到今天。有看完 Judy 的故事，我记得你之前有帮像林依晨、彭佳慧、谢家健，包括最近的钟明轩，对，然后还有展瑞啊，像什么林柏宏也有啊，什么张瑞佳，就是这些影帝，年轻的比如说白痴公主这群人，钟明轩嘛，对我都做，我还做得蛮广的，这样才男生。那你自己想说帮这么多艺人做造型，你自己觉得哪一个是最特别的经验？是很多时刻我都觉得，有时候我也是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因为像林依晨，就是真的就是零负评女神。就是有一次我印象很深刻是，就是工作人员就是忘记买到我们的便当，而且因为现场工作人员可能30几个，就也没，我就觉得没差，我就自己去买我的吃的，而且反正就是在台北市，就我自己去买完吃的回来之后，林依晨居然就发现了，然后他就很紧张，就赶快本人就跑来塞钱给我，说不好意思，什么 Judy 就是那个便当钱赶快给你。我想说现场那么多人，他居然还注意到我一个，然后自己本人硬要塞钱给我，就说这也太 detail， 这太 detail， 我鸡皮疙瘩哎。因为那么多人，你拍摄现场你也知道那么多人，你1、2个工作也没吃到便当。大明星哪会注意到？那他居然就注意到，还本人来塞钱。对，你都其实就觉得哇，他们其实就是非常注重细节，而且对所有人都很礼貌。然后像彭佳慧也是，有一次，然后我帮他做小巨蛋的造型嘛。我记得那时候他在小巨蛋上台前5分钟，扣子掉，已经是那种最紧张的时刻。然后我们就在赶快帮他缝还是什么的。然后他就是情绪也完全就是很平和，就是没有骂我们，就是也没有就是急躁什么。然后但我们自己反而急到快什么，然后剩下1点半，然后就要面对上万人。但他就一直就人很好，说没关系，就是慢慢来，慢慢缝呢。如果是你
你在剩下几分钟就要上台了，面对几万人，我会不会就很容易很急躁，说你快点帮我弄？我很有可能会这样子。我其实会，对，可是其实不是对他们生气，是有一种对，可是他居然就是超级就是客气平和，就没关系慢慢弄，反而被他是这种态度会就是鼓励，而且他们就是人真的都超级好这样。那你最近服务钟明轩呢？对，因为钟明轩感觉比较犀利泼辣这样，超好，超级无敌好，好到爆炸，因为大家都会觉得好像是我们要一直去服侍艺人，但有时候反而艺人还来照顾我们，就是比如说我跟钟明轩出去啊，因为我本身是大路痴，我根本就不会看地图，然后反而都是他一直在带路，就是来查地图，然后我们半夜什么住宿什么出问题啊，然后也是他就是帮我们就是查在哪里有住的，就是我就觉得怎么都是他在照顾我。大家看完这一段哦，就是我要分享第3个，从你身上学到第3个启发，对，就是没有距离的时尚。你看你好温暖哦，对，真的。那我之前在上海主持的时候啊，那的造型师跟一些 model 嘛，他们都很有态度，然后结束的时候，可能他们还在状态里面，就会比较冷艳一点。但是你真的是好温暖，就是又闹又疯又好玩又有温度。是苦过来的啦，自己一步一脚印，一砖一瓦，一枝草一点，所以我懂那种，就是你其实就没有必要摆一个架子，但因为我自己的个性也觉得时尚不一定是一定要高高在上，一定要很高冷或是干嘛，因为我反而觉得有时候你拿一个名牌包，其实也不一定能够让你自己扬眉吐气，因为你真正被大家记住的东西是你的言行、你的谈吐，这才是会被人家记一辈子，而不是你拿一些很贵的东西。有没有看到？他就是事实。我记得你在访问白灵的时候，你说白灵的人生观是。他就是宇宙，但我觉得你的人生观呢，你就是自信。Oh my god！ 天哪，我还在努力，但白灵我自己也超爱。我知道你们那个访谈，我看你是整个人是。这个爆炸，因为他很猛哎，而且那个访谈最后白灵还落泪。白灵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我是唯一一个访问有把他访哭的。我自己们现场所有人都超感动，而且重点采访完之后，我直接说，姐就约你去 gay bar 玩，他也说 OK 啊，就立刻答应，超级没有价值。而且我以为他因为带一些什么保镖什么，他毕竟好莱坞没有，他就一个人，然后他真的有跟你去，对，他就还真的有来。我想他百忙之中，他那时候第一次金马奖的时候，你刚刚不认，你只是在节目说访谈说要去 gay， 他就答应你，对，他就答应，然后他比我更就是亲民，对，而且他就是一来他都完全滴酒不沾，可是他自己就很疯，然后自己就没有人 cue 他，自己就跳到舞台上大跳，跟那些猛男就是大跳，主动跳上台跟大家互动，什么超级感动哎！所以有时候我们都会被他启发说，反正大明星干嘛一定要有价值，一定要有什么保镖或什么？你看他其实就是这样开开心心的就做他自己，就也活得很开心。我觉得就是要放下传统的价值观，任何事情就不要被受拘束。所以我说我很多东西都是从他们身上得到启发，就是不需要就刻意隐藏什么东西，或者是刻意有一个形象或干嘛，你就真真实实的做你自己，那样才是最吸引别人，然后大家就会最喜欢这样，就是真实的。哦天哪，我真的好喜欢这个访谈哦！你看他的分享，我都一直正面，真的对，一直很想问，然后但是不想打断他，因为酒拿来啊，赶快9。因为刚刚其实 Judy 有说他苦过来，其实我知道，就是你从夜店的企划，原本30岁要做一个主持人嘛，吴玉景的资遣，对，这辈资遣，对，然后你又去了代表品牌去参加比赛，得到冠军，对，然后曾经一个黑唇，然后被大家炮轰，被骂翻，然后。又到英国留学半年嘛，对不对？对，半年。所以我觉得这人生真的就是一步步，就先从那个你说被资遣开始，就是有时候危机就是转机，不就是因为那时候我被那个就是伊甸市给资遣了，就是我到底人生要干嘛？因为突然就没工作，所以我才考说，不然那就开始自己创业，就开始自己接造型，然后还是自己接主持，然后就是认真就是当 KOL。因为那时候刚开始第1年的时候我超紧张，我想说我当 freelance 真的可以养活自己嘛，然后殊不知就是这样就一路走了10年。比如说去好莱坞比赛那个整体造型这件事，也是一个压力很大的事，因为那个时候我是被选为台湾代表跟全世界的代表，比如说有美国、英国，然后去好莱坞的那个彩妆品牌的总部参观跟比赛，我是唯一一个就是讲华语的代表，但是就是我英文又很烂，所以我想说我那时候就超级紧张那些网红们都是那种几百 K 甚至有几 N 的，然后我自己一个才6、7万 follow 的人，我就觉得我要怎么跟他们比？他们有的人是一个团队，还有什么助理，我就一个人，但我就是觉得不行，就算我一个人，我也要
把这件事情做到最好，所以我一个人就带了5个大行李箱。他是规定4个小时内，我们在好莱坞的摄影棚内，就是一进去他就把所有的彩妆品都放在桌上，先抢彩妆品，先抢镜子，然后在2个小时内完成个人彩妆，然后2个小时他们直接有就是 photo shooting， 你还要跟摄影师讲怎么拍，然后最后呈现出一张照片，这样，这很像那个 top model 的那种。对，但是其实我那时候就是想说，你就是回归到自己，我就是想原本是我自己劣势的东西，你反而是可以把它变成优势。后来我想说，那不然我的作品就是走有点东方风，就是那种有点日本艺伎，或是那种凤冠霞帔那种脸谱，因为这种东方文化就一定只有我会，所以我的作品就带有那种东方色彩。对，东方的，它的主题是当场才公布是那个毕卡索，然后我就自己割了一个几何的一个面具，我的作品非常的原创，所以那时候在现场的所有那个好莱坞知名的彩妆评审，然后就是选我为就是第1名，就是你自己原本的东西，你其实就会是大家最喜欢。而且最感动是那个评审唯一分享你的作品在他的限动，我觉得这超级感动。他就写哀戴，就他爱死了我作品，我觉得天哪，能够被这种好莱坞知名的人士分享我的作品，就觉得真的很开心。但我觉得你今天非常的不敬业。怎么你都穿太随便？不是，你今天呢，应该要以你的黑唇重新亮饰在这个，当初一个黑唇被骂得很惨。我不得不讲，因为我的黑嘴唇，我是真的台湾电视史上第一个擦黑嘴唇上综艺节目的人。我那时候是上大学生的，然后我那时候就是可能真的走太前了，录影都很顺利，但殊不知回家之后我就发现自己的那个照片就被截图，就是贴在那种，就是有很多现在很多那种梗图。我们记得那个粉丝团叫什么哈哈哈哈哈，就直接就他就会贴，然后我照片就被贴在那个梗图，然后下面就真的有好几千个人都在骂我跟笑我，就应该也有到万，然后就很多人在分享什么。然后我那时候因为我那时候才刚当 freelance，对，所以我的内心还没有现在强大，所以我就突然就吓到说为什么。就是有这么多不认识的人就是在骂我，就是我只是在做一件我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被这些人一直批评啊，就什么很丑啊，什么不该被生下来，什么声音很像男的，声音很像男的也要103。你们在写，你们敢在写 Judy 骂我就好。虽然是没有，我现在内心已经很强大了，对，所以有的时候我觉得都是过程，你要先被骂过之后，你才会知道说你如何。去克服那个就是不去，因为我那时候其实就是一条一条就躲在我自己的房间，那是第一次被大量骂，就是把全部看完，然后眼泪就一滴一直掉，然后还不敢被我妈知道，还锁门这样做，然后一边哭我一边就告诉自己，我要把这个时刻记下来，就是我一定要把这些悲愤或是难过的东西变成是我自己前进的力量。就10年后，就我已经往前走了那么多步，所以有时候就是你的批评没有成就你，但却成就了我。有时候就是要记住，把这些难过的东西记住。所以你现在就算再有人骂你，其实你已经就是你就像那个搭飞机人在上面，你看他们就是地上的，完全不会有感觉，就是高度就不一样。你这让我想到一个比喻，就是如果你在1楼听到有人骂你，你会觉得很气愤。对。但如果你在10楼的时候，你会好像有点快听不到。但你在100楼的时候听，你会觉得他好像在跟你微笑。没错，对，就是这种感觉。那你最近还会被骂吗？其实我觉得应该一直都有吧，一直都有骂，有啊，就是那有多爱骂？小分享，我前阵就跟那个钟明轩一起去看那个 Blackpink 演唱会，就有酸民就是骂我说什么，那个粉红色头发一直拿手机在录影，就说我一直在录。可是我想说，明明现场就是可以拍照跟录影，而且我只有拿起来录一下，就要被说一直，就很莫名啊，就是酸民很爱放大你的动作。我真的没有一直录影，但是就是有拿起来拍，的确，但反正就可以拍啊。对啊，怎么了吗？怎么了吗？请问怎么了吗？怎么了吗？不要以为这是一句话没什么，就是它是一刀一刀就是这样。就是搁在我们的身上 ，OK 你有没有算过你自己做过？到底有几个造型过？应该有破1000吧。应该就包括做我自己的话，应该有，因为像我自己的 IG 的 PO 的衣服照片也都是几乎都是不重复。对，我蛮想问你要怎么样去买到那些服装啊？我觉得那些造型都好特别。现在台湾蛮难买到一些比较特殊的，其实有的都是网购。其实我自己最近也是有在收藏那个虚拟服装，我自己也很爱这个。我正想问这一题，虚拟服装到底是什么？我告诉你，真的，我现在非常的大推，因为我现在是全台湾收藏最多虚拟服装的造型师跟 KOL， 所以我现在跟一个全世界最大的虚拟服装平台叫 DressX， 它其实就是你就是把照片寄给他，你可以在上面购买你想要穿哪一套虚拟服装，然后他就帮你合成好，而且很快，可能1天2天合成好就寄给你，你就可以自己 po 在自己的 social media 上面。而且它的虚拟服装从几百块到几千块都有，而且它现在这个平台已经跟很多知名的品牌都有合作，什么像 Zara、H&M， 或是到
精品的品牌都有。等于是我想要一个服装，我寄照片给他做一个实体的服装寄给你，这样？没有，他是帮你，等于是因为他是都在虚拟界元宇宙嘛，他是帮你有点像合照片的，因为他网站有很多服装，你可以自己选你想要穿哪一些，而且就是像虚拟服装，因为就是很环保嘛，因为你如果做实体的服装，因为现在时尚产业其实是整个世界最大污染源的其中之一，所以你做衣服的话，而且又快速脏，其实很多很浪费。你虚拟服装就是不会有浪费跟就是这种污染的问题，而且又很快速的，就是可以让你跟时尚接轨。比如说像你以前我们大家看时尚杂志，你不可能跟时尚杂志封面的人穿到一样的衣服。我记得他们跟一个巴黎一个很红的时尚杂志，他们就合作，他们就等于是那本杂志出的时候，你就可以跟那个时尚杂志的人物穿到一模一样的服装，等于是同步，就是你可以穿得更酷，但是又用很便宜的价格跟这个你喜欢的明星穿一样的衣服。我觉得这是未来的趋势，因为我觉得现在实体衣服已经没有办法满足我那个酷炫感，你知道？我们一定要穿一些很怪的或是什么，对。我又鸡皮疙瘩了，对，是不是？你分享得很好，所以等于是我可以又环保，然后又可以节省，然后又可以穿到我自己没办法穿到的衣服。对，没错，它的那个技术又很先进，就是你其实虚实已经分不出来，根本就不用一直在买新款的衣服。像我情人节就穿了一个大的钻石，我有看到，对呀，是不是？我们要没有情人也要把自己穿得好看啦。而且我很喜欢 Judy， 他有分享一个观念，就是很多人都会问他说你喜欢男生女生，你就说不要定义我就是这样，我觉得超棒的。对，我觉得就是这都已经什么年代了，你爱一个人本来就是爱他的灵，性取向或性别，我觉得真的就只是一个选项。就像你有人喜欢比较高的人，比较喜欢双子座，就是性别只是一个他偏好的取向而已。对啊，你活得这么美，然后你的灵魂这么有力量，你自己现在还会渴望爱情吗？当然啦，但没有人要娶我。我娶你。天哪，我娶你！赶快公证结婚，我娶你。对，很快啊，赶快快点！大追你。戒指呢？戒指，赶快娶你。定金。因为我自己是比较走宁缺毋滥的路线，所以然后再加上我可能又比较前卫啦，可能就是台湾的人。是啊，我已经可以接受跟 AI 机器人谈恋爱了，我自己。你本身有谈过很多次恋爱吗？我最后一次恋爱是8年前了，有点久。对，然后就是我为什么会认识这么多的同志朋友，也是要感谢我那位前男友。对，我那时候原本以为我会嫁给他，然后结果没有，他就被他劈腿，然后我就非常非常难过，然后那时候一度还想自杀什么之类。然后我那时候8年前我只有认识一个 gay 朋友，而且他是熊族，带我去参加很多 gay 的派对，就原本就是为了走出情伤，就是认识很多 gay， 后来就是越陷越深，然后就从熊族又认识很多狼族啊。一转眼这8年我可能没有。就是认识到什么新的异性或什么，但我可能认识了上千个 gay， 对，因祸得福。对，像巴黎、伦敦、米兰跟纽约4大时装周，这4个是你都有去过吗？我有去过巴黎的跟伦敦的，纽约的还没去过。但是其实我觉得不一定耶，我自己反而觉得，因为随着时代的不一样，有的时候其实他们都会有直播了，你也可以就是看网路的，对，而且像包括亚洲的时装周，包括韩国首尔时装周跟那个上海时装周，也都是蛮世界知名。你去不了那国外的，其实你也可以参加亚洲的，而且包括像台湾台北也有自己的时装周，也是越做越好，不一定要把自己太局限说一定要干嘛干嘛，有时候你就是先在网络上从发表你，其实因为像我自己也是，我也是先在网络上发表自己的穿搭，然后后来就是真的会。就是网络是无国界的，所以才会那时候我才会去日本拍杂志封面，都是人家就是直接就是透过网络看到，然后就飞我去东京拍封面，或是你就收到就是会很多欧洲其他国家的邀请，你先从自己第一步就是网络发表开始，都一定可以被世界看到。你有分享一句话，我也超级喜欢，时尚没有过时不过时，你觉得那个是流行，它就是流行，对啊，然后没有过季的问题。有一些人会喜欢在网络，尤其是时尚界，很喜欢批评别人的穿搭，对，取消干嘛？但我一直就是觉得时尚本来就没有一定的对错，因为它就是一个创意艺术产业。你自己想要穿成怎么样，只有你自己舒不舒服、开不开心，那才是最重要。别人怎么批评都不重要。而且，所以我都一直从头到尾分享都是希望大家勇敢做自己，这是最重要。好美哦！好了，我最后最想再问2题就好，因为我觉得你再录一集啊，再录一集也好，录到底，再录一集啊！我想问你，你从工作到现在嘛，让你最骄傲、最有成就感的工作是什么？
或是哪一次工作完，觉得哇，我真的怎么可以做到这个？我自己真的好感动，或者是当下的鸡皮疙瘩回去哭啊，这种。有啊，其实我自己印象最深刻是我们有NTV 台湾跟三立，我们做一个改造街友的专题，对，那个在网络上点击我记得也有300-500万，对，然后我自己在录那个节目的时候，我自己也是哭爆，因为我们是改造，我们就跟社服团体合作，我们就找了10个街友，然后就是帮他洗澡、剪头发，然后给他干净的衣服，然后就是帮他拍照这样子。我自己最感动是因为那些街友原本都是那种很没自信，就是畏畏缩缩，可能躲在角，但是我们一旦给他换上了干净的衣服、洗澡什么，就是好好的就是跟他讲话之后，他们真的是换完衣服出来，突然变得很有自信了，还敢就是跟我们开玩笑、聊天什么的。时尚穿搭是真的可以瞬间给到一个人自信。对，而且就是那些街友都就是他们就是跟我们讲，从来没有被人家这样对待过。然后就是可能我们改造穿搭只是一时的，但他们受人尊敬的感觉，他们会记一辈子。哦，我又鸡皮疙瘩了，快改造我，快改造我！所以我就是因为其实我做那个专辑之后才发现，其实台湾有很多街友，他们不是好吃懒做，他们可能是真的是被迫成为街友，他们每天还是有在认真工作，只是赚的钱实在太少，因为可能一个月前真的就赚几千块，他们租不起房子，但每天还是有在认真工作，租不起房子，所以他们只要睡在路边，所以他们其实还是想要重回社会，所以就是还是很多街友是值得受人尊重的。哇，Judy 的灵魂美不美？美不美？美不美？真的先哭2滴。对，先哭2滴。然后最后一个问题是，我想问说，我看你做了好多工作，包括连评审啊、金奖都主持，然后造型啊，还有上节目当 KOL 这样。你自己未来还有什么你自己还没有完成的梦想？其实我自己觉得，我还想要就是传递美感跟善念给更多的人。我以前就蛮常去世界各国工作，我想要就是再去其他国家再多发展这样子。对啊，对，影响更多的人，把我们的善念跟美丽传递出去。你传达正能量，我突然想起来，我记得有一次你就是母亲节礼物，然后妈妈重拾画笔那个，那个也超感动哎。有，对啊，因为我弟弟是一个艺术家，涂鸦艺术家，但是后来我妈她就是开刀，然后所以反正就是她的手就不能动了。然后，但是我妈妈以前是很喜欢画画的，对，然后所以我们那时候母亲节就做了一个专题，就是让我妈妈重拾画笔。我弟现在已经成为一个知名的涂鸦师，我们就一起就是拉着我妈的手，就是画了一个很大的壁画在那个东区的一个那个哈根达斯外面的墙上。小的时候是妈妈教我们画，然后现在反而是我们带着妈妈就是画一幅画这样子，就是把这个爱就是在回馈给我爸妈这样子。对，哇，好感动。时尚对我来说是一个美学，是一个流行的展现，也是一个表达。然后我常常会觉得说，表现跟表达之间是不一样的诠释方式，但是 Judy 完全展现了表达。我觉得这个爱跟温暖的力量，我觉得很值得大家追踪我们的 Judy。Oh my god， 是，赶快追踪起来好不好？JUDYCHOU 对 JUDY， 希望你跟他一样要滑到第1篇。对，如果有人跟我一样滑到第1篇的话，我跟 Judy 免费帮你们改造。可以，对，可以，马上，因为花真的很久哎，真的3天3夜。对啊。好了，那谢谢 Judy 来我的节目，那大家一定要追踪我们的 Judy 哦。谢谢，拜拜。